欢迎来到新兴消息频道，请订阅频道，所以大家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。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包括以下内容：徐凯谈松运韩国机场突发事件，一场粉丝风暴引发的安全危机。在娱乐圈里，明星出国参加活动原本是再普通不过的行程，但2025年初的一次韩国机场风波，却让两位中国当红演员徐凯和谭松韵意外成为全球关注的焦点。原本一场轻松愉快的宣传活动，竟演变成前所未有的安全事故，甚至惊动国际媒体，令粉丝文化与公共安全之间的矛盾再度被推上舆论风口。这起事件不只是一次偶然的混乱，它更像是一面镜子，折射出现代粉丝文化的极端化与失控，也引发了公众对明星保护、机场安保以及媒体报道方式的深刻反思。初衷，一次普通的宣传之行。据悉，徐凯与谭松韵此行是应邀前往韩国，参加他们合作的新剧《恋爱剧本》的特别放映活动。原计划是低调入境，接受媒体采访，并与部分幸运粉丝见面。对于两位在中韩都拥有超高人气的演员而言，这样的宣传活动并不算特殊。然而，没人想到，这次入境却成为韩国航空史上最混乱的一幕。暴风雨前的平静。2025年当天下午2点47分，两人的私人飞机在仁川国际机场顺利降落。按照安排，他们会从国际到达口步入大厅，接受媒体拍照和简短采访。机场方面也仅做了常规安保，预估到场粉丝可能在100人左右。可是，在他们抵达之前，早在上午10点，大量年轻粉丝就已经聚集在机场。到中午，人群迅速膨胀到3000人以上，有的手持横幅，有的带着专业摄影器材，还有一些粉丝甚至带着极具私人化的礼物，譬如自己剪下的头发，写满密密麻麻字迹的信件。那一刻，我们才意识到事情失控了。一位机场工作人员事后坦言，信息泄露与人潮失控。调查显示，粉丝能如此精准地得知航班与登机口信息，并非偶然，而是源于一个庞大的饭圈内部网络。粉丝们通过社交媒体群组、地下论坛共享航班信息，甚至有机场员工排班表、监控死角地图被提前泄露。这种几近谍战片般的组织方式，让人瞠目结舌。当日下午3点15分，当徐凯与谭松韵终于现身时，现场已聚集约5000人。伴随尖叫声和推搡，整个大厅瞬间沦为失控的人海漩涡。惊心动魄的场景，现场目击者形容，那不是迎接偶像，而是像灾难片的画面。粉丝疯狂冲破护栏，推搡安保，甚至有人直接扑向明星。机场停车场内的汽车警报声此起彼伏，场面一度如同战场。部分粉丝因长期尖叫和拥挤导致昏厥，甚至有人在被踩踏时仍不肯松开手机，高喊“我要拍到哥哥”。这种近乎癫狂的举动震惊了所有在场人士。伤者与法律追责。事件中至少17人受伤，其中包括一名67岁的韩国老奶奶，她在混乱中被撞倒，失去意识，被紧急送医。事后，她的家属愤怒表示，将起诉机场方与组织此次非法聚集的粉丝群体，称这是盲目追星文化酿成的公共悲剧。此外，有粉丝被拍到试图用剪刀剪下徐凯外套布料，另有人强行扑向谭松韵，企图亲吻，最终被保安制服。这些极端行为以涉嫌人身侵犯与治安违法。明星的无助。在现场流传的视频中，可以清晰看到谭松韵眼含泪水，不断寻找逃生出口，而徐凯则伸手护着她，试图抵挡扑来的粉丝。两人神情中的恐惧与他们在荧幕上的光鲜形象形成强烈反差，让网友直呼心疼。
随着人潮愈发暴躁，机场安保负责人不得不做出史无前例的决定，将2位演员带往安全区。这处地方原本是为涉嫌违规入境的乘客准备的临时留置室，狭小、封闭，没有窗户。徐凯与谭松韵在这里待了整整6小时，直到晚间9点30分，警方出动防暴部队，使用催泪弹和高压水枪，才将人群逐渐驱散。他们是公众人物，但在那一刻却成了囚徒。有专家评论道，这种保护性拘留虽然出于安全考虑，但也引发巨大争议。有人认为机场此举有失妥当，甚至侵犯了艺人的基本权利。事后消息称，谭松韵在留置室里因极度恐慌出现轻微的惊恐发作，需要医疗人员安抚。徐凯则一直焦躁不安，反复询问什么时候可以出去。对2位演员来说，这次事件无疑留下难以磨灭的心理阴影。与此同时，国际媒体的跟进报道，让这起事件的影响力远远超出了娱乐新闻的范畴。从亚洲到欧美，多家媒体以“危险的粉丝文化明星成囚徒”为标题进行报道。这起事件的发生，让人们不得不重新审视当下的饭圈现象。信息泄露链条，从航班号到到达口，明星行程信息为何能被精准掌握？背后是否存在利益链？安保机制缺失，机场方面未能提前采取有效的人流管控，是否存在过度依赖常规预案的问题？粉丝心理失衡，部分追星者将偶像当作唯一的精神寄托，在现实中表现出近乎病态的行为。首尔大学社会学教授金明勇指出，粉丝的爱本应是支持，但当爱转化为占有与控制，就会变成危险的力量。徐凯与谭松韵的遭遇，正是对整个社会的警醒。双引号，事件曝光后，网络上迅速炸开了锅，不同群体的声音交织，形成热烈甚至激烈的讨论。心疼派，看视频我都哭了，宋韵真的吓坏了。徐凯护着她的样子，太心疼了，这才是真正的责任感。反思派，追星不是错，但失去理智就是灾难。饭圈文化该管一管了。机场不是演唱会现场，公共秩序应该放在第一位。质疑派，机场为什么没有提前准备？难道他们不知道徐凯和谭松韵在韩国的人气吗？把明星关进小黑屋几个小时，真的合理吗？保护和拘留的界限在哪里？讽刺派，粉丝，我们只是爱他们，结果把偶像吓到流泪，还进了留置室，这是爱吗？这是绑架吧？双引号。这些评论折射出公众对事件的复杂态度，既有对明星的同情，也有对粉丝失控行为的谴责，更有对管理漏洞的质疑。此次仁川机场事件已经成为韩国航空史，甚至亚洲娱乐圈的一个警示案例。未来或许需要多方面的改进，建立明星专用通道。韩国部分机场已经在考虑为艺人开设专属通道，避免与普通旅客混流。粉丝文化引导，明星及经纪公司应倡导理性追星，通过官方渠道组织见面，而非任由私生饭牵头。法律监管，对泄露明星隐私、组织非法聚集的人群，应依法追责，以儆效尤。媒体责任，媒体不应过度直播明星动向，否则只会助长粉丝的围堵心态。结语，他们是明星，但首先是普通人。这是事件后最常被提起的一句话。徐凯与谭松韵原本是带着作品与粉丝交流，却因粉丝的过度热情，成为风暴的中心。6小时的封闭拘留，不仅是身体上的困境，更是精神上的折磨。这场机场事件提醒所有人，追星需要分寸，爱不能以伤害为代价。当粉丝文化超越理性，它便不再是爱的表达，而是危险的枷锁。或许
只有当整个社会都能意识到这一点，类似的悲剧才能不再重演。